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1年7月12日，星期一。这个视频呢，我跟大家聊一下疫情。我现在呢，不是每一天都跟大家聊疫情，更不是每一天都跟大家报告这个数字情况，但是隔三差五吧，好吗？那今天呢，我就跟大家首先呢来说一下这个数字情况。那数字情况呢是这样的啊，昨天星期天的时候呢，所报告的数字是这样的。首先是台湾报告了新增确诊是23个，这是本土的，然后再加上一个输入性的。然后呢，昨天他们死了一个，但是呢，我已经3天没有跟大家报告了。在前3天当中呢，台湾一共死了是23个。这个数字呢还是有点多呀，星期天是死了一个，但是3天之内死了23个，有可能前一天星期六或者星期五死的挺多的，但是呢我没有看。然后呢是越南呀，越南现在情况有点严重哎，越南本来它这个病毒呢其实就挺可怕的，它不是英国变种和印度变种的一个叠加嘛，按说应该是挺严重的。那前一阵的时候没有显示出来，但是现在呢就显示出来了。它星期天新增的是2008个，累计呢现在已经达到了30475个呀，现在基本上都是台湾的2倍了。那它在前3天的时候死亡是15个。看来这死亡人数呢并不多，不知道是这个新的变异病毒，它死亡人数就不多呢，还是说他们越南治疗的方法比较好，还是越南呢他们打疫苗起的作用？越南打疫苗呢，现在应该还远远达不到那个全民免疫的程度。如果说这个变异病毒致死率低呢，从印度的那个情况来看呢，好像也不是，对吧？就是不知道越南是怎么回事儿，是他们的措施得力吧？觉得也不太可能，那有可能就跟台湾一样，就是运气，就是运气了。他们累计的死亡人数呢是119个，比台湾少很多。然后就是美国，美国星期天的时候呢，新增确诊是6126个呀，这是1万以下。但是呢，他们周末的时候这个数字不准确，死亡的人数呢是30个，这个挺低的了。周末的时候不进行检测，但是呢，如果周末有死亡的话，这个数应该是报上来吧。所以这个死亡的人数呢，应该是比较准确的。那再看英国，英国的确诊人数呢仍然是居高不下，现在呢还是31352，是挺高的，但是呢死亡人数一直都不高，26个，这说明什么呢？就说明这个疫苗是起作用的，疫苗确确实实是能够保护这个打疫苗的人不发展成重症，从而呢死亡率就大大的降低。然后是印度，印度星期天的时候呢，确诊是37154，它这个确诊人数呢仍然是居高不下，它累计确诊呢是3090万，美国累计确诊呢是3380万，如果照这样下去的话呢，这个印度很快会追上美国。那在前3天当中，印度的死亡人数是3000，3天死亡了3000，这基本上呢还是最高的。印度累计死亡人数呢达到了40.9万，然后就是以色列，以色列呢情况和英国是类似的，那它新增的确诊呢是323，这个呢又有所降低了，累计的确诊呢是84.6万，那它死亡的呢只有3个呀。那他这个一天呢死亡3个，这个真的是不算什么。这再一次的就说明了这个疫苗呢是起作用的。疫苗看来呢不能够确保你不感染，但是呢确实是能够确保不发展成重症。
那俄罗斯是新增的确诊24,544，也和前一阵子都是一样的，累计确诊是571万。那也是在三天当中他死亡了3000，这就挺说明问题的。印度和俄罗斯他们注射疫苗的比例都差不多，那为什么说美国的死亡率低，英国的死亡率低，以色列的死亡率低，这三个国家都是打疫苗打得多。那印度和俄罗斯呢，他们的死亡挺多的呢，就是因为他们打疫苗的这个程度低。俄罗斯实在不应该打疫苗的人少，不知道他们人怎么想的，很抵触打这个疫苗，就是因为人们不相信这个疫苗。那然后呢是缅甸，那缅甸呢在疯狂的暴乱的时候呢，它的疫情啊，它的这个确诊并不高，但是呢那现在这个暴乱不那么疯狂了，哎，它这个病毒呢反倒是挺猖狂的。那它星期天的时候新增的确诊是3461，比三天前降低了几百，死亡人数呢是217，这个呢说实在的也不是很高，也不是很高，就他们那种暴乱，然后也不注意社交距离啊什么的，然后呢它是这么一个爆发程度，其实是不高的。这个不高呢与什么有关系？与疫苗没有关系，与他们措施没有关系，就是运气。我认为这里面这个病毒啊真的是就不一样，他们随心所欲，这个病毒他想在什么地方就在什么地方，想在什么地方更严重些就在什么地方严重些，想在什么地方轻一些就轻一些。有一些地方呢确确实实我认为挺幸运的，比如说越南呀，台湾呢，新加坡呀，对吧，尤其是新加坡，我都不知道他死亡怎么那么少。好，这些数字情况呢我就跟大家说完了，然后呢我就跟大家说这么三个问题。一个问题呢就是关于在6月24号的时候新加坡明确的宣布说，从现在开始我们就不把这个新冠肺炎看得那么严重了，我们就把它当成这个流感来对待了，我们也不再进行大规模的筛查了，我们也不统计每一天的这个确诊的人数了，但是呢我们的边境还是要把关，对于那些重症和死亡呢还是需要统计和报告。那新加坡呢是这么做的，那他这么做完了以后呢，到目前为止这已经半个多月过去了哈，我看到好像没有人跟着他们这么做哈。但是呢在7月5号的时候，英国首相鲍里斯他就说了，这个 Boris Johnson 呢他就是说，我们这一次的紧急状态呢是到7月19号，到7月19号就结束了，还有一个礼拜的时间，说是呢到7月19号结束之后呢就不再采取新的这个紧急状态了，就这样了。说是呢这个病毒呢我们大家要适应它，要和它呢共存亡，要和它共存，没有说共存亡哈，共存共生，就把它当成流感一样对待。他这个说法呢就和新加坡呢吻合，我估计十有八九啊，到7月19号这个英国会率先采取新加坡的那个做法，就是到时候呢就不再进行筛查了，也不再公布这个每一天确诊的人数了，但是呢仍然是会防止输入性的感染，跟中国似的外防输入内防蔓延，但是他有可能呢内防就不管了，外防输入有可能是会这样，就把它当成一个流感了。也确实是呢，现在你看英国他已经连续有一个多月他的死亡并不多呀，他的死亡基本上都是在20左右吧，这真的是和流感就差不多了。而且呢我看到有一些其他的国家像欧洲啊什么的，现在呢对这个好像也皮了，也没有那么严格了。
包括我们加拿大现在呢都也没有那么严格了。所以说呢，可能像新加坡的这种做法，再过那么一段时间呢，就成了一个常态了。美国现在已经到了周末，它已经不筛查了，对吧？不检测了。这是关于下一段时间是以什么样的一个趋势来对待的新冠肺炎的这件事情。我现在呢所看到的呢，就是下一段时间逐渐呢会越来越多的国家就和新加坡一样的做法。好，这是关于这个。第二个呢，就来说一下这段时间以来，因为这个变异病毒，打了疫苗以后呢，仍然会有人感染这个问题。那就有很多的国家呀，还有很多的专家呀，就提出来说呢，要增加一剂加强针。而且呢，这一个加强针呢，说是要打不同的疫苗，有这么一个说法。而且呢，人们就在讨论说呢，这个疫苗好像是混打效果会更好一些。这个混打效果会更好一些呢，还是在今年年初的时候，中国 CDC 的专家高福说的。那现在呢，被越来越多的人看来呢，就接受了。但是，请注意啊，却但是，今天我看到这个世界卫生组织，他们发话了。世界卫生组织就是说呢，疫苗不能混打，尤其不能混打不同制造厂家的疫苗。现在这一个厂家也就一种疫苗了，对吧？它就是说你不同的疫苗就不能混打。为什么说不同的疫苗不能混打呢？我来给你读一下这个报道啊，报道是说世界卫生组织的首席科学家周一建议人们不要混打来自不同制造商的 COVID-19 疫苗，称这是一种危险的趋势，因为关于混打疫苗对健康影响的数据很少。这是一个什么道理啊？混打疫苗对健康影响的数据很少，就是说你混打疫苗呢对健康的影响没有负面的，同样也没有正面的，可能是这个意思啊。说这是一个有点危险的趋势，就混打疫苗而言，我们正处于一个无数据无证据的领域。这是世界卫生组织首席科学家苏米亚斯瓦米内森在一次的简报会上说的。如果居民们开始决定何时以及谁将接种第二、第三和第四剂疫苗，那么这些国家的情况将非常混乱。你看他这里面提到呢，第一、第二、第三以及第四剂，就是说他们现在呢已经在考虑这个第三剂和第四剂了。那加拿大免疫咨询委员会六月份就建议了，第一剂接种阿斯利康疫苗的人，第二剂可优先接种辉瑞或者莫德纳疫苗。因为加拿大一开始的时候呢，是批准了阿斯利康疫苗，对吧？还记得吗？我们加拿大的总理他们两口子呢，都打了这个阿斯利康疫苗。但是呢，之后因为阿斯利康疫苗呢，屡屡出事儿，所以呢，加拿大就叫停了这个阿斯利康疫苗，就不打了，停了。那么加拿大的这个国家免疫咨询委员会，他们在六月份的时候呢，就给了一个建议。那你第一剂已经打了，就跟我们的总理似的，他已经打了，对不对？那第二剂怎么办呢？然后呢，就是说你可以优先打辉瑞和莫德纳。那这不就是两个不同的疫苗吗？如果按照世卫组织说的这个的话，那这种不建议这么打呀，对吧？说加拿大国家免疫咨询委员会在一份声明中说，新的数据表明这种混合疫苗接种方案免疫效果更强。你看现在就是有这种说法嘛。但是呢，如果第一剂接种了阿斯利康疫苗的人，第二剂仍然愿意接种相同的疫苗，或者对辉瑞或莫德纳疫苗有过敏反应的，也可以继续接种阿斯利康。就是你第一剂接种了阿斯利康，对吧？你第二剂你还想去接种阿斯利康，那政府呢也可以给你接种，加拿大也仍然有阿斯利康。
同时呢，如果说你第一剂接种了阿斯利康，你对辉瑞或者莫德纳是过敏的，你对那两种过敏，你就没得选择呀。加拿大就是这三种疫苗嘛，对吧？那你就只能再注射这个阿斯利康。然后呢，这个委员会还说，建议第一剂接种阿斯利康的人，第二剂可以选择相同的疫苗，也可以选择辉瑞或莫德纳，允许辉瑞和莫德纳交叉混打。这是加拿大在6月份的时候公布的，就是说辉瑞和莫德纳可以交叉。比如说我已经第一剂打了辉瑞了，那我第二剂可以打这个莫德纳。如果第一剂打了莫德纳的，第二剂可以打辉瑞，就交叉混打。就是第一剂打辉瑞，第二剂打莫德纳，反之亦可。但是不建议第一剂接种辉瑞或莫德纳，第二剂打阿斯利康，就是不建议打阿斯利康了。关于这个混打这个事儿呢，现在世界卫生组织的首席的科学家出来这样说，那我们现在到底是听谁的呢？到底听谁的？对吧？我前两天呢有一个视频，然后 YouTube 呢就给我关了，然后呢，我今天我还跟他们纠缠呢，我也是一个杠头哈，我也是一个挺认真的人，然后就跟他们纠缠，说为什么把我那个给我删了，说我跟专家意见不一致，我怎么跟专家意见不一致了？你知道吗？哪个专家意见？你看专家意见的说法都不一样嘛，专家意见说法都不一样，对不对？我们说啥？我做视频的时候，我说的所有的话，我绝对不会说没有的事儿，我给它杜撰出来，对吧？都是这个报道的事儿，都是报道的。好，关于这个混打的这个呢，反正我是不会混打的，对我来说其实不是问题了，起码第一季、第二季我不存在混打的问题。过两天呢，我就可以去打第二季了，我还是仍然是会打辉瑞。但是到最后，等到打第三剂的时候呢，等到我需要打第三剂的时候呢，估计他们这些科学家可能会统一认识吧。那我现在呢，再说这个最后一个问题啊，最后一个问题呢，就是关于这个疫苗护照的这个事情。昨天我还跟大家说了一个哈，就是说美国呢有一家他们办婚礼，这个婚礼上呢一共有92个人来参加。然后为了防止这个婚礼上呢蔓延这个病毒，然后他就要求每一个人必须得是打了2剂疫苗以后呢，你才可以来参加。结果呢，婚礼完了以后呢，还是有人感染了。这个呢，就是不可避免的了，对吧？我就说了，你这个疫苗再高的有效率95%，这是辉瑞，对吧？你95%有效，也不是100%呀。剩下的5%就是无效的嘛，对不对？好，我们不说这个哈，我主要是想说呢，就是说你为了保证我这个事件呢是安全的，然后呢，我就保证说呢，每一个人你都打过了一剂疫苗，然后你来参加这个。但是呢，就有一点儿，你打过了疫苗，你也得戴口罩，你打过疫苗不能不戴口罩，对不对？因为打过疫苗还会感染嘛。有那5%会感染，但是现在看来，对于这个变异病毒来说，对于 Delta 来说呢，你就算是打过疫苗，就算是你真的是产生了抗体，然后呢，你仍然还有可能会感染这个 Delta 嘛，对不对？但是呢，不管怎么说，现在呢，就是一个主流的声音，就是呢，国与国之间将有一种做法呢，就是推行这个疫苗护照。为什么说台湾有一些人呢？他们就比较担心，他们担心的就是说呢，那如果我们配合这个政府，我们来打本土疫苗，就是高端，对吧？那我打完了以后，你这高端被欧洲啊什么的都不承认，那我就不能去人家那儿啊，对吧？人家推行疫苗护照，这疫苗护照不承认这个，然后就不能去啊，那就是这个疫苗护照的这个问题哈。这个疫苗护照的这个问题呢，今天我就看到了报道啊，在加拿大呀，这个疫苗护照的问题受到了抵触。我估计可能加拿大不是唯一的一群人里面有抵触的吧。现在加拿大呢，只有2个省现在要采用这个疫苗护照这种做法。
也就是呢，曼尼托巴省和那个我们讲法语的那个省魁北克省，天天闹独立的那个省，就这两个省。然后明确的，我们旁边有一个省呢，就是阿尔伯塔省。那个省的省长明确的出来说呢，我们不采用疫苗护照的这种做法。那你要是说有一个省不采用这个做法的话，在加拿大就很难推行，对不对？那你怎么推行啊？我这个省说呢，我们要推行这个疫苗护照的做法。你打完两剂以后呢，我给你发一个疫苗护照。所谓疫苗护照，就给你一个不能仿冒的这么一个证书了，对吧？然后呢，别人如果到我们这个省来的话呢，那我也要求你出示这样的疫苗护照。但是呢，加拿大现在只有这两个省要推行这个，别人不推行，就说我拿着我这么一个护照到别的省去呢，也没啥用，人家也不要求。那别的省的人到我们这儿来呢，那他也没有，因为他那个省政府就不给他出。我就不太明白哈，不支持疫苗护照的这个做法的这个省政府，他们是怎么想的？疫苗护照有什么坏处啊？为什么不支持啊？可能是有些人就觉得说，如果你非得要求出示疫苗护照的话呢，可能就剥夺人权吧。比如说，我这个省要求你必须得拿着疫苗护照，你可以到我这个省来。你没有的话，我不让你来。那这里面还有的人，他就是坚决不打疫苗的呢，对吧？我们这全民免疫呢，就是说达到70%就达到全民免疫，那30%呢，就不让他们旅行了吗？难道？可能他们考虑的是这种人权的问题吧。这种主张自由、主张人权、太过于主张人权的这些地方呢，真的是挺麻烦的。好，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